继续要来讲新冠病毒当伤到台湾的电影产业，就算已经解封，但是看电影的人也是真少，所以文化部长李英德就带领电影的业者来成立着台湾电影起飞大联盟。大联盟的成立大会，真侪艺人甲导演来收听。 今日文化部组成台湾电影起飞大联盟，超过22支台湾电影剧组人员加演艺界人士，拢到现场收听。还有电影界呢，大家团结合作，所有的国片都一起来做宣传，那么就表示我们这个电影界大家永不放弃。 因为疫情关系，电影的业绩比去年同期4月份、5月份、6月份的业绩减差不多8成。 在疫情有较回了嘛，因为无美国好莱坞的大片人潮嘛，无法回流，所以讲在文化部的辅导之下，偏向甲一个电影公司做伙成立台湾电影起飞大联盟，推出各片做伙来拼的计划，希望讲会使互观众对台湾国产的电影有信心。